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超哥。猪脚含有丰富的胶原蛋白，好多人都喜欢吃，但还是有好多人不知道怎么挑选，到底是用前脚还是用后脚呢？但我个人觉得还是前腿的胶原蛋白比较多，所以我们选择猪脚的时候一定要选前腿。我们把前腿放到盆里面，倒满清水，然后我们用刀给它刮一刮。因为我们买前腿的时候，卖猪肉的老板就处理过，它是用火烤过的，所以我们只要用刀给它刮一刮就能完全刮干净。如果家里有条件的，我们可以用温水将它浸泡半个小时，这样用小刀轻轻的一刮，里面的脏东西全部给它就刮干净了。特别是猪脚的脚趾甲里面非常的脏，所以我们一定要用小刀给它刮干净。全部刮干净以后，我们用手给它清洗一下，然后再昆水捞出来放到另外一个盆里面，然后我们放一盆清水，再一次给它清洗一下，把猪脚的脏东西还有指甲给它全部处理掉。因为我们的猪脚已经用角刀刮过，把猪脚里面的杂质全部给它清洗干净，再翻过来以后，把里面的血水全部给它清洗干净。这样猪脚就完全清洗干净以后，昆水捞出来，把它放到案板上。接下来我们把猪脚给它对半，给它切开。切开以后，把猪脚给它切成小块。因为前腿的猪脚的经络比较多，所以我们切的时候还是要小心一点。如果家里的刀不好的话，最好是要卖猪肉的老板给它剁好，把猪脚给它切成这样小块就可以了，这样就非常的不错了。猪脚全部切好以后，装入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口铁锅，把猪脚放到铁锅里面，然后放一个葱节，再放几片姜片，我们再加入一勺黄酒，去除里面的腥味。如果没有黄酒的，也可以用料酒。倒满清水以后，开大火把水烧开。烧开以后，上面就会有浮沫，我们一定要给它捞干净，这也是腥味的主要来源。因为我们用黄酒给它去除腥味，所以这样炖出来的猪脚也特别的香。我们把猪脚给它煮一下，大概煮个2到3分钟左右，把猪脚全部给它煮透。煮透以后，我们把猪脚给它捞出来，直接放到冷水里面。我们要把猪脚给它清洗一下，把上面的浮沫和杂质全部给它清洗干净。这才是炒红烧猪脚最好吃的做法，肯定这一步不能少。所以我们一定要给它清洗干净以后，把猪脚所有的杂质全部给它清洗干净以后，昆水捞出来，放到大一点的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往碟子里面加入3个八角、2块桂皮、几片香叶，再准备几个干辣椒，先放一边。接下来起锅加入少量的食用油，接下来就是准备一把冰糖，大概是1勺就可以了，也不需要太多。我们开小火把冰糖给它炒至融化。炒红烧猪脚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炒个糖色，这样炒出来的猪脚金黄金黄的，非常的漂亮。开小火把冰糖慢慢的炒至融化。把冰糖炒至像这样变色，这个时候我们一定要开小火，把它炒至像枣红色，像这样子起泡泡就差不多了。然后我们再往里面加入开水。大家这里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用开水，如果是用温水的话可能会炸锅。把冰糖熬至像这样子的枣红色就差不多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把猪脚放到锅里面，这里可以开大火，快速的给它翻炒一下，把猪脚和糖色融合在一起，这样炒出来的猪脚就要它慢慢的收汁。而且猪脚的颜色也开始慢慢的变了，变成像枣红色的样子就差不多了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快速的给它翻炒，把它炒至变色。
这个时候的猪脚就非常的漂亮了。炒至变色以后，我们再加入一勺生抽，一点点老抽上色，然后开大火，快速的给它翻炒一下，翻炒均匀，把猪脚给它炒至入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你都看到这里啦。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呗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看一下，我们把猪脚炒成像这样枣红色就可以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高压锅，把猪脚全部放到高压锅里面。如果是不着急吃的话，我们可以用锅慢慢的动，然后把准备好的大料全部加进来，然后把里面的汤汁加进来以后，再加入一点开水，水的量没过猪脚就可以了。开水加进来以后，我们用筷子将它整理一下，整理平整，让每一块猪脚都浸泡到汤汁里面。整理好以后，我们盖上盖子，然后我们把大火调成小火，焖个30分钟。30分钟过后，我们就可以听得到高压锅的嘴巴开始说话了，就差不多了。然后把火关掉，将它放凉。放凉半个小时以后，我们打开锅盖，哇，真的是太香了！这样焖出来的猪脚软烂入味，非常的好吃。然后把猪脚给它舀出来，其实这个时候的猪脚已经熟了，就特别的好吃了。把它舀出来以后，放到锅里面，全部给它放进来。放进来以后，把里面的汤汁也给它加进来，然后我们开大火，快速的输汁，一定要把猪脚给它炒汁一下。把它翻炒均匀以后，再加入一点食用盐，88粒鸡精，少量的胡椒粉增香，其他的调料就不要放了。快速的给它翻炒一下，把猪脚炒至入味，这样炒出来的红烧猪脚就特别的好吃了。看一下，闻着都特别的香。炒好以后就可以出锅了，将它装入盘中，就可以开吃了。一道非常美味又好吃的红烧猪脚，我们就这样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营养也非常的丰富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大人小孩都特别爱吃。再撒上一点葱花，点缀一下颜色，真的是非常的美味。明天就是中秋节了，大家就安排起来做一下吧。按照我这个方法做出来以后，全家人都爱吃，家里来了客人安排上就会夸你是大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